哎，别推！哎呀，旭阳，你听我说，我不听，你赶紧回去吧，你不怕你老婆上这儿找你来呀？你回去吧。旭阳啊，你听我说，我都是为你好。什么都不听，你看。 您看看，这好心不得好报。徐远啊，我这是长久之计，这要那个瓜婆娘打上门来，对你我都不利。你算了，你算了，你算了，哎呀哎呀，我说的是实话，事闹大了，咱们以后怎么来往？你真会说话，你怎么那么会说呀你？啊，这要不是刘叔，这戏园子早让头哥给砸了。松手，给你。嗯。 闹了半天，你是有新欢了？听说你还要打擂招亲？没错，谁摆平柴垛爷，我就嫁给谁。别说别的了，你就是想嫁给那个刘叔？没错。你敢？我凭什么不敢？哎，我怎么就不敢？我就是要嫁给他。就是不让你嫁。你是我什么人啊？啊，姓侯的，你管不着。你别忘了。 这戏班子是靠我养的，你的钱我早晚会还给你的。我就想找一个敢做敢当的男子汉。你了解他吗？小心上了贼船。我看你就像个贼，你赶紧回去吧。去去去，你以后别再来了啊！好，你告诉刘叔，我早晚收拾他。你收拾得了吗？走吧你。 旭阳，你听我说，我离不开你，你不离开我，你让我干什么都行，好不好？你先松手，你松手。那我有件事让你去办。你说。二娃现在还在大狱里呢。好，交给我，交给我，好吧。哎呦喂，亲家哥哥，为了一个外乡人的女儿。 你自己却挨了一枪，哎呦，这是何苦呢？哎，这一枪好啊，总比损兵折将强啊！那是。哎呀，要是真和那土匪真刀真枪的干上一仗，那我死去的弟兄，督军大人能给我补上吗？这年头，只要手里有人有枪。 到哪儿都能独霸他一方，所以，挨这一枪，总不能说我不尽力吧？啊，至于谷家小姐的事儿嘛，我看咱们还得武戏文唱。武戏文唱？嗯，我在街面上听说，这帮土匪可是卢家勾结的。 没有家贼，怎么引来外鬼啊？就是。再说了，这卢家和谷家有着血海深仇，这难道你还不清楚吗？略知一二，也是道听途说。哎呀，他们家这点破事儿啊，我才懒得管呢。反正我手里边有个替死鬼。替死鬼。 您是指戏班子那个二娃子？嗯，哦，他招了。哎，这孩子，嘴硬的很，咬死了什么都不知道。<笑>也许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干脆放了算了。放了他？那我拿什么给督军大人交代呀？哎呦，拿一个娃娃家来当替死鬼，不是太冤了一点吗？<笑> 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仁慈了？哎呦，啊，一准又是那个唱戏的，让你来向我讨人情的吧？哎，不不不不，我是说呀，这办案总要讲个公道吧？别给我这耍心思了，你那点花花肠子，谁还不知道？说，不说实话，我不放人。好，好，好，当着大人不说假话。 这个戏班子里呀，缺了这个小武生，这好多戏都唱不成了。这柳班主叫我来，柳班主，哎呀，就是柳旭影。
让我来为二娃子说个情，你知道，我是得罪不起他的。好，说实话就好。那您答应放人了？你这么一说呀，我倒不能放了。你看看，你这是在耍我。嗯，万一这事儿让亲家母知道了，我可吃罪不起哟。亲家哥哥。 你这是官儿越做越大，人可是越学越坏了啊！跟你说了半天了，不能进呢。你让开，我找的又不是你。我知道你找刘叔，他不在，你赶紧回去吧。那我进去看看。哎，不能进呢。你说话这什么态度啊？我知道他在酒房里干活呢。酒房，酒房你就更不能进了。祖宗传下来的规矩。 女人不能进烧锅，知道吗？哼，新鲜，这什么规矩啊？我进去又怎么了？酒变成醋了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反正女人不能进。哟，柳叔大哥，哎哎，你别碰我，讨厌！柳叔大哥，哟，柳老板，你怎么来了？请我进，还不进了？ 你最近怎么也不露面了？哎，找我有事儿。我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来看看你。你的腿好像……啊，蹭了一下。你怎么不来听戏了？我倒想，我从小就喜欢戏，可现在做完伙计了，也就没时间了。那倒也是，不过我们戏班里的人可都……柳老板，我可是个直脾气，有什么话你直说，别绕来绕去的。 其实，我也是个直脾气。可是，算了，我没什么事儿了，我先走了，有空去听戏啊。等等，有什么话直说。如果你不说出来，我怎么能让你走呢？你可真是个直脾气。可是我不想说。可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你是为了二娃的事儿。说对了。 可我不想，因为我惹的祸，我是怕你多心，好事。找我的后账。你全明白。刘大哥，你知道，我在江阳有不少好朋友，可一旦出了什么事儿，没有一个人是可靠的。我无人可求，想来想去，只有你。我真的那么可靠吗？我也未必那么可靠吧。 这年头，越说自己是好人的就越不可靠。二娃是因为我坐的牢，而且受刑也没把我供出来，所以你放心，他的事情我一定会管到底。二娃是因为你坐的牢，可你又为了什么呢？你这么体谅我，我就更不能给你添麻烦了。一个女人敢跟杜邦较真。 这个世上也没几个了。江阳是个是非之地，你就是有天大的本事，总会有用得着我的一天，我随时奉陪。刘老板，别老板老板的，叫我旭影吧。这个世道太乱，自己多加小心。旭影，你叫我什么？ 咱们是朋友。 那我还得绕回来，有空去听戏。那我走了。什么？你能查到谷雨的下落？差不多吧。那你还给我说说，我去查。你这么兴师动众的，肯定找不到。再说了，你也受伤了，也出不去。我这伤。 你是刘叔，啊，我是刘叔，是永盛酒坊的伙计。哦，你呀，一定是有所求，说吧，要多少赏钱？我不求赏钱，我只求您放了二娃。哼，又一个说情的。还有谁？柳老板。是柳老板那个他。你不会是柳老板托的吧？啊。
二娃他是冤枉的，我呢，不见兔子不撒鹰。那最起码，先不要对他用刑行吗？行，这我可以答应。只要你找到了谷雨，我就放了二娃；要是找不着，那我就只好把他送给督军大人了。行，一言为定。 你到底想在这个破房子里待多久啊？别以为你救了人就跟大舅心似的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你有吗？我没有啊，可是我爸爸有的是钱，他会给你的。行了吧？你以为你值多少钱？你爸现在可是一毛不拔。真的？人家要的是四口老窖。给呀，我还不如那四口老窖值钱吗？ 说的倒轻巧，你以为你给四口老窖，那绑匪敢拿呀？那绑匪拿了四口老窖，那不全露馅了？你爸爸是救不了你的。那，悬赏救人嘛，你告我爹，让他悬赏，我倒要看看我在他那儿值多少钱。肉票跑了。对呀，神不知鬼不觉的。 他怎么就无影无踪了呢？你怎么这么不在意啊？会不会是谷家的人把他救走了？不会，谷小姐这两天根本就没有回家。要不是谷家的人，那还有谁？我想过了，可能是三虎子那帮人。不会吧？你不是把钱都给他们的吗？ 是，当时啊，他们要两个人的钱，可我只给了他们一个人的。那他怎么知道你藏人的地方？他们肯定是暗地里跟着我，找到了我藏人的地方。三虎要这么做，那可是坏了江湖规矩。这样吧，你把那一个人的钱给了，我去找他给你讨公道，让他把人还给你。谢谢，谢谢窦爷，窦爷。 你可得替我做主啊！你不出钱，小姐是回不来的。可我现在拿不出这么多钱来呀！怎么可能呢？如果你没钱，怎么可能买得起四口老窖？这你就不知道了。当时买这四口老窖，总共花掉我5000两银子。5000两银子，5000两银子，一口窖都买不到。难道卢家不懂得行市吗？当然知道，可他没办法啊。 当年乌江帆船船毁人亡，给人家运的货全都付诸东流了。陆家的老底儿全都赔进去了，就剩这四口老窖了。陆老爷子又伤得很厉害，所以逼得他不得不卖老窖。可2万两银子谁出得起啊？就这5000两银子，当时在江阳镇还只有我才能拿得出来。你这叫趁人之危啊！ 我那是救人于危难，就这5000两银子，当时在江阳镇，也只有我才出得起。可是，我买了这四口窖以后，家底儿就所剩无几了。现在出酒大典举行在即，要花钱的地方很多，你现在让我拿得出什么钱去悬赏救人呢？可小姐的命呢？ 我知道，这是老天对我的报应啊！悬赏救人吧，叫小姐回来，天无绝人之路，钱总会有办法的。大伯，柜上就这么多钱了，这不能动啊！宋嫂，你去把告示接回来吧。那你去救小姐喽。 我没那本事，你费什么话？哎，这出酒大典上要用的钱你不知道啊？我当然知道。古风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是不是盼着小姐死啊？你瞎说什么呀？谷雨是我的堂妹，我比你还着急呢。看不出来，可我能看出来，你肚子的花花藏着，小姐死了，你好自己继承谷家财产。哎，宋嫂，我平时看在谷雨的份上，让你三分。 你别得寸进尺啊！我进尺，我进账，怎么样？嘿，你一个破魏奶奶，你吵我啥？
哎，你还敢打我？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去拿一些烧酒，把你那脏嘴洗一洗。哎呀，洗个屁！什么？你们，你别添乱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破，我走，我回老家。哎，宋草，宋草，别闹了，好不好？这谷雨要是回来看不见你，还不得给我拼命吗？谷雨离不开你呀！快说，给不给钱？我没说不给吗？这不告示已经贴出去了。李老板，我又来麻烦您了。什么事？好说。咱们酒坊出酒大典，这酒桶不够用，还得各家凑凑。多了没有？就20个。20个够了。伙计，出空格20个。好了，空格20个。林老板，什么事儿？三位兄弟，请坐，喝酒。酒不喝了，今天借酒桶用用。借多少？20只。20只，这位刘大哥已经记了，我酒坊里没有了。我管不着，这20只你借给我。哎，九兄弟，这酒桶呢是我先借的，咱们得有先来后到吧？你跟哪个讲先来后到？跟我。我们用桶是来盛酒的。您要20个桶干嘛呀？哼，撒尿。哎，周兄弟，你这不是明显找茬吗？怎么着，想打架？你知道袍哥有多少人吗？一人一泡尿，20桶还不够呢。今天这20个桶你还真拿不走。嘿，想打架？我倒不想跟你打架，起码做什么事总得讲个理吧。讲理？这9桶我非得拿走不可。等我撒完了尿再还你，那谁敢？嘿，站，打狗日的！小川子，哟，老太太，有话好好说，这是打架的地方吗？哎呀，老太太，您干啥呢？小川子没看见，小川给你请安了。这9桶是撒尿用的吗？小山子闹着玩的，撒尿去买夜壶，山货店有的是。不去吧？不尿了，小山子不尿了。还是干嘛？在那喝尿啊？走！多谢老太太。小事儿，以后少理他们。我从来就没惹过他们。你忘了吧？你到我们家来过。你就一个人喝酒？我还能和谁喝呀？不用菜。掌柜的，再来2个单碗。咱2个单碗。你以为我上了岁数不剩酒量是吧？哎，坐下陪我一起喝，看谁先醉。掌柜的，再帮我来4个单碗。再上4个单碗。我先干为敬。你的腿脚好像不大利落吧？一点小伤。是中了暗器吧？还是有毒的暗器。看来您什么都知道。入土半截的人了，年轻人，这腿要早治。
祸了半个月，毒火攻心可就没命了。放心吧，死不了。来，喝。把谷家小姐放了吧。我正准备。什么谷家小姐？放了吧，不放人，你什么都得不到。我到底想得到什么？别喝了，这腿上不宜多饮酒。但可以对付一个老人家。不一定。不信走着瞧。老太太不是那么好对付的。来日方长。年轻人，这世上不只就你一个明白人，况且你还有好多事不明白呢。告辞了。把他送到诊所去。院长送给。老了，酒量不行了，比不上年轻人喽。你耽误了，为什么不早来？我来过，可当时你在给张楠看病呢。那怕什么呀？是当兵的不让我进来。太不像话了，他们怎么能这样？都像你云星大夫人就好了，当官的没几个好东西。慢点，系紧一点。你这伤挺重的，怎么受的伤啊？啊。我在林子里走路的时候不小心被扎了一下。不对吧，你好像中了慢性毒药，你还喝酒，毒性发作得更快。这你也看出来了，我陪一个老太太喝酒，没想到她的酒量有那么大。你别和老太太比酒啊，她一人喝过一坛老窖酒，连我们杜伟都佩服。你这伤要想解毒必须用大量的血结。这好办，前街的运行堂药铺里有。今天太晚了，你就住这儿观察吧，明天我让护士去买。好的，我去买。不行，晚上我还约了一个朋友。你这样走很危险。让他走吧，他不会失去一朋友。那你带着这个西药救急，要按时换药膏，至少现在伤势不会再加重了。来。好的，谢谢大夫，你可是个好人呢。大夫就是治病的，谁来都一样。记着明天来啊，我配好了药等你。好的，我记得。再见。你那是治酒桶，我已经叫兄弟们送到永恒酒坊去了。以后咱们就朋友。怎么，卢公子又看上谁了？说，这次绑谁？谷雨，开什么玩笑？谷雨不是在你那儿吗？三虎，我敬重你，也是条汉子，所以才没说什么难听的话。在我手里，早让人劫走了。谁劫走了？你说呢？你怀疑老子？他妈把人藏到哪儿了？我哪知道？你手下那么多人，不会跟踪？我吃饱了撑的没事干，跟踪你一个破落公子。既然不是你干的，那人到哪儿去了？问谁呢？
我告诉你，你如果让我帮忙，帮一次也是帮，帮十次也是帮，我不会嫌麻烦。可是你要这样跟我说话，买你公子的臭架子，我告诉你，你那点钱，老子看不上。你看你，还急了，急什么嘛？大不了我再给你一份钱，人啊，我还找你要。行，我若是找不出打横炮劫人的人来，这钱我原封不动的退给你。大公子，说吧，卢公子，半夜三更的干什么去了？烦，出去逛逛。呵，蛮潇洒的嘛。知道这是哪儿吧？镇守使衙门可不是磨牙的地方。就是出去逛逛。逛逛又不犯法。那划船的为什么跳江逃跑了？说，勾结土匪想干什么？谷雨是不是在你手里？谷雨，笑话。他要是在我手里，我天打雷劈！哎，你把头给我砍了，我死而无怨。那你告诉我，那个跳江逃跑的是什么人？罗少爷还有点嗜好啊。好，那我就奉陪到底，看看谁熬得过谁。好点了吗？啊，没事。你饿了吧？没有，就是着急看见你。刘叔，让我看看你嘴里含的是什么。啊，就一片叶子呀，这叫什么呀？你可别小瞧这叶子，这可不是一般的叶子，这是九娘娘树上最顶尖的那片叶子，经过春夏秋冬风霜雨雪，而且要在娘娘酒中泡上七七四十九天，她吹出的不是曲子，而是酒香。哟，哪有什么酒香啊？我不信，我就没听说过有什么九娘娘树。爱信不信，赶快吃吧。吃完了后赶快下山，你爹现在已经出榜悬赏救人了。真的？他收多少钱？1000块洋。有人接榜吗？没有，这可是要命的活。你怎么就值1000大洋？行了，小姐，1000块不少了。那不行，你舍命救我，我得有点表示才行，要不然显得我们谷家多不仁义啊。我跟你说过，我不要钱。那你为什么救我呀？我不告诉你。刘叔，你别是看上我了吧？你别不好意思。瞎扯什么呀？赶快吃饭。我好看吗？你不是好看，你是漂亮。巧言令色。我跟你说，刘叔，你回去告诉我爹，这悬赏的钱呀，
得出到让你满意了为止，要不然我绝不下山。你赶快吃完饭，乖乖的下山，否则我不管你了。你不会。我干嘛不会呀？你不会赖上我吧？我就赖上你了，怎么了？早知道就当初不该救你，我自讨苦吃。那你为什么救我呀？你不为钱不为人，你别是别有用心吧？你想什么呢？我别有用心？这世界上真是没好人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柳叔，在我没有决定下山之前，你不许走漏风声。你要是出卖了我，我一个子儿都不给你。我跟你说了八百遍，我一个子儿都不会要你们家的。哎，柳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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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说吧，陆公子，天都快亮了，说了就什么都有了。抽一口，让我抽一口，我就说。不，我不会上这个当的。你抽上一口，又熬上我一宿。不上这个当。只要你说了，就让你抽。孤云确实是我绑的，人呢？人我不知道。哎呦，看来这口你是不想抽了。我真的不知道，这就被别人劫走了。陆公子，你把我当小孩哄啊？真的被别人劫走了？那谁劫走的？我也在找，谁劫走的？我不知道，你让我抽一口吧。只要你说了，那就让你抽。你这是要我的命啊！说呀，说了就让你抽。对了，我想起那个打横炮的人啊，他中了我的暗器，那又怎么样？暗器上有毒，他要解毒，他就需要大量的那解药，那血结。知道了。啊，我知道了啊。哎，你们俩陪陆公子好好的抽两口啊。抓药，我卖血结，要多少？两斤。好嘞，两斤血结。云大夫，买那么多血结干什么呀？自然是配药。受伤的人一定中毒了。血结就是解毒的。伤得不轻啊。所以用量就大，要两斤。那这个受伤的人，他是谁呀？张大人，您应该明白，这不能问。这不是问，是在审。对不起，审也不行，我们诊所的规矩一向都要为患者保密。到了这儿，就没什么密可保了。当然有，我要把你受伤的事儿说出去，行吗？云清大夫约我来看病呢。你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没有了，怎么了？云清医师被镇守使衙门抓走了。为什么呀？
就是为了给你买血结呀，是我去买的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怎么样，找到谷雨了？是张大人找到的。你要见张大人？我要见云清医师。干什么？看病。这是衙门，不是诊所。刘叔，你可来了，我正担心你找不到我。这命可是我自己的，你就到狼窝，我也得找到你啊！成自个儿家了，还狼窝呢？张浩，张浩，张浩！刘叔，你可是打了保票的，谷小姐有下落了吗？张大人，她中了带毒的暗器，总要先解性命之忧，再回你的问话吧。哦，我这衙门成了诊所了。治病救人，我的天职，不管在什么地方。哎呦，治病要紧，这可四川省哪儿找我这么通情达理的好官去？来，坐着吧。坐下。刘叔，你那个伤是怎么回事啊？谁干的？张大人。还轮不到你呢，来，把裤腿挽起来，要听医生的话。好了吧？后天你要来复查，如果到时候你有什么事儿来不了的话，你在什么地方，我会来找你的。好的，谢谢。张大人，打扰了。细意，细意。连脾气也细化，一点规矩没有。哎，刘叔，该回答我的问题了吧？我的伤啊，是绑架的匪徒所伤，我也是为救人伤的。那绑架者呢？跑了。是谁啊？当时天太黑，也没看清楚。人呢？在我这呢。哦，这么说，谷小姐在你手里了。我不是想您打过保票吗？既然救出了谷小姐，为什么不立刻来报？这个不说我也清楚，待价而沽吧。大人圣明。刘叔，不，我得叫你刘公子。恭喜发财呀！请吧。小姐，我这腿不是不方便。坐在里边。好，走。这儿，谷大小姐。哎呀，谷大隐士。这回怕你不下山也不行了。你带来的？对啊，我也是没办法。你出卖我！我是在救你，好吗？没有信用的不义之徒！哎，本官在此，有话好好说嘛。你本来可以得到更多，你就这么着急，没见过那几个破钱呀？老掌柜的着急呀。看，有人比他更着急。不守信用。看看，火候没把握好吧？再过两天，这赏金还得翻倍。哎，你说这也怪了啊，这钱是谷家的，他为什么非得给你啊？刘洋留的呗，把脑子弄坏了。小姐。好了好了，哭什么呀？这不都回来了吗？谷雨，传媒接到，就是让你受苦了。我没觉着苦，我今儿挺好玩的。刘叔这个不讲信用的，还天天给我做好吃的呢。哎，你是骂我还夸我呢？张大人，真是神机妙算呐！明儿个，
我给您送匾过去。哎呀，匾就不要了，要是能给我弄几条枪，就可以更好的给你看家护院了。那好，我捐洋枪十条。哎呀，那我可得好好谢谢您了。刘叔啊，你从今儿起正式升为监工了，今后就不要到作坊去做苦力了，也不要跟伙计们睡通铺了。东街那小院还空着，你先搬过去住下，啊！谢老掌柜的。张大人，哎呦，卢夫人呐！卢夫人，是为您儿子的事儿来的吧？我儿子犯了什么大罪？你把他下了大狱呀、啊？卢夫人，令公子跟土匪三虎交上了朋友，绑架谷家小姐的事儿，您不会不知道吧？哼，你太高抬他了，他哪有这本事？不是我高抬他，是您太小看他了。令公子这大烟可是越抽越凶，本事一天天见长啊。大人不是跟我说笑话吧？我丈夫在世的时候，对你张大人可是要人给人，要枪给枪。打住，打住，打住！卢夫人再这么说下去，那就显得我张银贵忘恩负义了。绑架谷家小姐的事儿可是他自个儿招的。我不信，你逼他招的。哎不，没动心，真的一点没动心。全是看您的面子啊，他是自己招的。我就是不信，你让我见见他。行啊，这可是犯了监规，破了大例了啊。谁叫您是卢夫人呢？您自个儿去问他吧。哼，你甭唬我。不，不敢。他可是要犯，我还得拿他向督军大人复命呢。歇着你的吧，等我问明白了再说。